跟大家介绍一个好玩的东西，这个三星2代的便携式投影仪。大家看我这个后面呢是一个120寸的这样一个屏幕，那现在投的还比较小，因为我这个投影仪靠得比较近啊，就这样一个东西啊。来看啊，这是它的产品宣传图片，它是便携式的。非常方便。你看，当时我买这个东西啊，就是被它一些使用场景啊所打动。它非常轻巧，便携。你看，这个一家人在这个地方啊，投影在地毯上面，可以在这指指画画，可以讨论一些东西然后呢，你可以在运动的时候投影在这个墙面上，然后边看东西，然后边运动。也可以在你的书桌对面的这个墙上投影一个东西，也可以把它当做一个环境光来使用。给人的感觉小巧便携，非常之方便打破了我们传统的一个这样投影机的固定的这种印象，就是固定在某一个地方，然后就没办法移动。现在大家看见的是我的这个真实的这个使用的效果。我刚才讲了，我这个屏幕非常大，有120寸。那么因为现在这个机器离我非常近，但是你可以感觉一下这上面的文字的清晰程度。它的技术参数并不是特别厉害，在同一个档次和规格里头，但是它的造型、它的便携，真的是让人非常容易喜欢上它。如果你在自己的房间里头，这个灯光可控的这样一个情况，不像我现在这样一个拍摄环境里头打了非常大的灯，那这个亮度是足够的。在上面看 YouTube、看 Netflix、看其他的这个视频网站都非常方便，还可以连到你的电脑上面投影上去，作为一个大的显示器来使用。那这是我的第一个投影机，我是挺喜欢它的，但是我现在准备退货。因为这款产品让我喜欢上了三星的投影机，那么我就出手买了这个 4K 的120寸的这样一个近距投影仪。我已经装上了，过几天给大家看一下，离这个墙就这么一点点距离，直接投影在这个屏幕上面。所以我一个人要用2个投影仪，这就有点太奢侈了。那我就准备把这个小东西退货。其实你看这样一个小小的投影仪，它主打的就是便携，对吧？你可以带到身边，放到包里头，到任何一个地方只要把它打开，就可以开始看电影或者是听音乐它这个喇叭也是相当不错的。所以就这么一个小东西，如果你没有玩过这种便携式的投影仪的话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入门级的这样一个投影仪，轻巧方便多功能。三星这个牌子质量上还是相对可靠的。好，关注老胡，看我给你开箱这个 4K 的近距激光投影仪，再见。